大家好，我是沪漂胖子啊。我们今天聊一聊疫情下的上海啊。我们上海这边疫情也挺严重啊，我们已经在家隔离十几天了啊。这个情况也是我们之前没有想到的。基本上现在我们每天生活的话，就是也要上工作做一点事，就是把一些单位的事情到家里面，从自己的电脑去做一下。这一台电脑也是我就是确定要封城之前到二手市场买的啊。花了1900块钱啊，买了一台电脑，是一台华硕的笔记本，应该是19年出来的，然后现在用还是蛮快的啊，东西也不错啊。上海这边呢，就说反正疫情也是我们也没想到会演变成现在这么个状态啊。最早的时候就说我觉得就是封几天就好了啊，其实也没有准备很多的食材，因为政府的话就说是4天还是5天嘛，然后我们也没有做太多的准备。后来就随着这个时间越往后，就封的时间越来越长，其实东西就不太够吃了。大家也看到了网上应该很多各种上海的就是说团购的价格，大家也看到了，基本上就是6到7斤的蔬菜花个100多块钱嘛，就是平均15-16块，将近20块钱一斤这样子。然后肉类的话和蔬菜价格差不多，肉类其实的话也包含在套餐里面，可能138、100多少里面带点肉，如果单独买肉的话差不多也买了20几、30多一斤、40多一斤这样子啊。反正状态就是这么个状态。然后最拉风的是那些外卖小哥最近开始工作了啊，就是最近几天有很多外卖小哥，之前的话可能是很多人在兼职做跑腿的事情，最近是外卖小哥啊，基本上一天赚个1-2万就很多了，就是比比皆是，就是几公里就几百块钱嘛，差不多是这样。因为人家都出不去嘛，找别人代买烟啊、代买酒啊、代买一些东西啊，都价格都是不菲的啊。就是说在风口下面，每一个普通人他其实也可以迎来自己的一个巅峰时刻。我也看到一些就是说老板啊，就是租了几辆车，搞了一点仓库，就有一些仓库没有处在封控区的啊，可能几天的时间就赚了几百上千万，对吧？因为他一个像我们小区就是团长团的一个团，就我们团蔬菜一单下去就3万多块钱，然后一个什么东就是一个就是肉的一个团菜下去，也是几万块钱。完了之后一个就团那个面包啊，就是早上吃那个面包，一个团购下去50块钱一个人嘛，可能200-300份，也是将近1万多块钱，就是所有的点对点的配送都是这样子的。然后上次我们团了一个就是水果吧，就是是从隔壁那边送过来一个水果，就是大概是我们8户人家承担的，每户人家付那个跑腿费就付了14块一个人，就100多块钱的跑腿费，就其实就2公里啊。所以说这个收入几万块钱一天，1万多块钱一天，这个是一个真实的一个情况。我们也不是在就是说网上那种吹牛逼啊，这个不是的，它确实是一个上海人现在外面能够活动的骑手收入的一个真实情况啊，确实真的很赚钱。当然了，它跟可能跟一些网红主播啊，或者说中低端的中等偏上一点的主播，可能一天收入也比这个还是要高一点。但是作为以前可能一个月忙死忙活就赚10000块钱的人，他现在10天就能赚10000，就是赚1年的工资，而且这个钱是净剩下来的。因为如果你正常做1年，你得1年的吃喝拉撒消耗，对吧？你现在10天赚1年的钱，那可不需要什么吃喝拉。估计上海要封到就是月底吧，就是最起码要到5月份才可以解封，我感觉，啊，就这种情况下的话，我估计，状态就是这个样子。他们应该还能再赚个1个月左右的钱。现在方舱医院，据说我老婆说他们招志愿者，就是谁都可以去，只要上海这边，就是本地的，然后有一些那个证明的话，就说只要同意了申请一下就可以去的，就是2000块钱一天嘛，好像是还是多少钱一天，反正挺贵，要连续住满2个月，可能也有个10来万嘛，差不多是这样一个状态，啊，其实我觉得这些天花乱坠的消息背后，其实你可想知我们这些普通的老百姓的生活是什么样一个状态，大家就能知道了。不是说我们想吐槽或者说是什么，反正我们物资一共收到过2次啊，加起来一共是蔬菜10来斤，大概肉类没有，一点肉都没有发。完了之后发了两盒鸡蛋，大概20个左右吧。我们家有5口人，然后已经封了十几天了，对吧？就差不多是这么一个状态，是吧？这点物资说句实话真的不够吃。
然后我一个礼拜差不多这么多人在家，一个礼拜花1500吧，1500到1600，啊，就是用来吃饭，就是这些生活，一个月花6000多块钱，啊，说能承受呢，其实也能承受。然后再聊一聊现在公司和发工资的情况。我老婆呢就没有工，他们公司就没发工资了，这已经有1个多月没发工资，因为她比我早公司，她是幼儿园的嘛，他们幼儿园比较早就是安排就回家了，可能回家有快1个多月了，他们就是回来之后就停发工资了，然后我们单位工资应该还是会正常发的，但是反正正常今天发还没有发，但是应该问题不大，但是我也知道我认识很多朋友。啊，工资啊，什么东西啊，都很多也都出现了一些情况。有很多有很多的职业，它是属于那种小老板的，比如说餐饮业，他老板开工就给钱，有的可能不开工的话，可能给的就相对少一点，或者是怎么样。老板也难，那些小老板其实也很难的，对吧？为什么有些老板就跟那个物业发生冲突啊，要出去啊干嘛这种？其实我们也能理解，很多人可能理解不了，那是因为。这个事情没有发生在你身上，因为发生在你身上，有的人在家隔离可能一个月，公司就黄了；有的人在家隔离一个月，可能损失是很多钱，就可能几十个、几上百个 W 这种，啊，确实是存在的。就像我认识的一些玩股权币的朋友，就是在顾城那边一个做律师的，他说他在家隔离这么多时间，应该也损失60、70万了，差不多是这么个情况。他说他新开的一个什么项目吧，也损失很惨重。啊，所以上海这边其实普通人的生活还是蛮难的，因为不是每个单位都还能够挺得住的，有很多单位其实已经挺不住，至少那些餐饮老板，我感觉这2年基本上都挺不住了。啊，这一波这样搞下来的话，基本上真的不大好扛的呀，确实不好扛。然后就说外卖吧，外卖这些东西其实说。我们反正现在也不能对外买什么东西，就只有团购这一条路去买东西。团购买什么东西也都是团长定好的，那东西就没得选，就是蔬菜就只有这么多，什么样的种类你们也看过。其实你餐桌上的蔬菜基本上就是胡萝卜、萝卜，完了青菜，还有就是土豆，还有就是包菜，就是这些东西，其他的选项基本上没有，可以看到很多可能。郊区一点的，人家的那个蔬菜非常丰富，但是我们在静安这边，反正我至少我自己收到的都很单调的，它没有很多选择的，就是这么一个情况。然后我自己其实也挺后悔，当时我同事让我多买一点，他说他刚隔离之后就没有再解封，他差不多隔离了1个多月了，他当时隔离的时候就是也觉得一段时间就好了，他就买了一部分，他让我多买一点，当时我还没听他的。我觉得我备了都快1半个月的东西，应该很够了，然后事实证明就是，自己感觉半个月，实际上真正全家人都在家吃的话，可能也就1个礼拜，因为你所有人在家，其实和你正常一天的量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正常人家里没人，就吃一顿晚饭，东西消耗其实没多少的，可能就是4个菜、3、4个菜，对吧？那现在你中午要吃，早饭要吃。那吃早饭这是一个大问题啊！你说现在早饭基本上都换成泡面了，对吧？一泡面，你别看一箱泡面拿回来，其实也就能吃5天，你能想象吗？一箱泡面只能吃5天，为什么？因为有5个人啊，5个人你吃泡面不就，对不对？一个就4个人吃好了，20包是不是也就5天？就是这么夸张，对吧？这个之前确实不敢想，以前觉得一箱泡面。放在家里可能吃1年都吃不掉，没人吃嘛，反正就是这么一个情况，那是用来改善一下口味的，现在是就是正式就是这么一个现实状态，然后鸡蛋，以前觉得鸡蛋这个你那想怎么吃就随便嘛，现在鸡蛋都是个问题，鸡蛋都要留给儿子吃，因为他婴儿嘛，小孩嘛，他只能吃点鸡蛋啊什么的，一些东西也不大好弄，确实整个事情整体下来还是挺尴尬的。也确确实实感受到了这些方面的一些问题，真实的状态就是我说的这个样子。你说多难过吧，他其实也没有多难过；但是你说他好过吧，他其实也没有多好过，就是在家里面憋着闷着，然后最近反正快递也不能发，就是其实最近也卖了好多东西，就是股权币这一块的话也卖了好多东西，也算是我自己一个兼职。像我的话，为什么感觉还好？因为我在家休息这段时间，我股权币卖掉的东西，可能利润也有个好几千块钱，
对吧？只要发货发掉，就有这些利润回来。虽然我可能没有上班，但是我整体收入的话没有下降，家庭收入也没有下降。虽然我老婆工资停发了，但是我额外的一个副业上面，我还是有一定的斩获的，所以我整体的生活可能不觉得有什么压力，就等于是我把这一块的利润用来吃饭、吃喝拉撒了，对吧？其实工资这一块也没啥影响。对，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公司确实，也比较小。就是说，成本的话，一个月反正就那么多，然后我们有些工作也可以在家里做，其实对老板来说影响也存在有一点大，但是还没有到那种，就是说公司完全停摆，就项目完全停摆那种状态，因为毕竟很多人还在家里面把这个活干了，等一下发给网管，他也会继续就是说跟船厂各个部门进行联系，就是要弄一个公共的联系人，就是所有东西都发给他，他再来周转一下。整体的话，状态还是可以，还可以继续，至少还可以继续工作，就是这么一个情况。所以影响呢，对工资的影响也不会那么大。而且老板的话，觉得你们这些人在家还努力为他做事情的话，老板心里也是愿意去发工资的。所以说我们还好，但是像有些企业，比如说他们就是收，就说有客人来吃饭，他们才能收钱的，或者说像幼儿园要小朋友来上课，他才能收钱的，民办幼儿园，对吧？那么像他们的话，工资待遇其实影响非常大。我记得我去年有就是疫情刚开始，我老婆在家里面歇了差不多6、7个月，他们工资就发2000块，都是这样一个状态的。其实老百姓真的挺难的，这是疫情的对家庭收入整体影响也挺大的。有很多人的工作如果性质是，就是说需要有人来消费才有钱赚的，或者说是销售啊，就是呢，而且销售是针对就是上海市民的，或者针对就是说身边朋友的一些服务类的工作，可能基本上都没有收入了。而且这个人群其实在上海是不少的，哎，所以我觉得就是说我的影响小，不代表其他人的影响小。其实我想想的话，整体来说，压力还是蛮大的，所以说大家也不要就是说觉得我就是说，别人怎么地啊。实际上上海这边真的，现在外面应该已经挺难了，因为有好多老人是真的没有能力搞到吃的东西，像我们隔壁的那个邻居，他吃的东西还是我给他的，我在超市拿了10卷挂面给他了，他基本上就是每天清汤寡水吃点挂面，就是这样的，因为他老人嘛，他没办法。那你说我们东西烧好给他也不可能啊，没有人会有这么的无私嘛，只能说你要买的东西我碰到了帮你买一下，也就这样。那有的人家可能都完全没有人帮的也正常啊。我们小区的孤寡老人可能都有30、40个，听那个居委会说。都经常有人去送饭啊，干嘛？但是你所有的生活物资都依赖于他人之手，其实你想想也是很恐怖的啊。万一没人送，你就是饿一天。所以说有些地方闹事也不是没有道理的，大家也不要就觉得闹事的人就一定都不对，他们有的人也可能是有一些无奈的啊。至少我是这么认为的，这就是我对上海疫情的一些看法不知道对大家有没有帮助我是股票胖子，拜拜。